那个多余的那个空白列删除的话，该怎么做？那特别注意哦，插入跟那个删除哈、哦、列的部分呢，记得从下方哈、哦，记得哦，从后面往上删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删掉之后哦，它会往上递补。如果你从上往下，它会一直顺序会一直变换。所以呢哈、哦，这个地方我还是建议反向。可是问题反向你要怎么删？你可以先 demo 一下，也许比如说我先把63给删掉。哦，63删掉之后的话，再61，对，那61删完之后再60，哎，59，哎，你会发现呢，它基本上都是什么，都是间隔一个，所以 step 怎么样？step 你要负二，有没有？刚刚是负一嘛，有没有？63再来61再来59，也就是说你要删的话呢，不是负一哦，一定要是负二哦。如果你负一的话，全部都删光光了，它每一个都删掉了。我们是间隔一个删，间隔一个删哦。OK，应该可以懂那逻辑吧？哈，那所以呢，程式的撰写哦，一样。那甚至你可以刚刚如果插入空白列，有做完，你可以把它复制贴过来，改成删除空白列。那 for 的回圈呢？我是从应该 for i 等于63吧？哈，从63一直删到哪一个呢？删到第三列为止。第三列是这一列，删掉它，再上去就不能再删了。那中间间隔一个的话，记得就是 step 怎么样？负二哦，OK 哦。那再来就 rows 点 delete 就 OK 了，它就怎么样？帮你删一个，然后换下一个，换下一个，换下一个。啊，中间比较关键是 step 负二哦，OK 这个地方哦，可能要试试看哦，负二部分哦，应该可以懂那逻辑吧？跳一个三，跳一个三，跳一个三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啊、哦，基本上63，那一样做完之后，请你按 F8 逐行去看看。所以按 F8 哦，你看一下63删掉了。再来的话呢，60，因为它负二嘛，所以哈、哦，再来 i 就变61。那61就帮我把61给删掉。哎，有了哈、哦，然后再来就是59、59、57、55，哎，有没有一样？后面都一样，所以我把它直接执行，马上就 OK 了哈、哦。所以这边的话是顺便补充了，讲义里面好像没提到哦，没有哈、哦，这个是额外的，因为刚好蛮多同学只要讲完这个就一定问老师，那如果要，因为他用这个来当他的年历嘛，那如果没有空白列，对他来说很麻烦哦，那怎么办？我说不然我们就干脆讲一下如何批次的，哦。三行程式，一个回圈加一个 rows 物件，加一个 insert 的方法，哎，就可以完成啊。插入，另外的话就删除，也可以哦。OK，哎，是。老师，请问删除的话可以用条件式吗？就是凡是看到空白页，把它直接删掉不行？可以啊，可以。哎，你这个问题非常好。可是就是以我的立场嘛，哈，我讲过，我程式越短越好。如果多一个逻辑判断，要多两行程式。好，OK，啊，可不可以改？可以，你这个，比如说我现在插入空白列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我要删掉的话，你也可以怎么样呢？你也可以哈、哦，就是如果你要改写成你刚刚讲的那个 step 可以一的话是每一个，但是你要删的有个条件，如果 if 什么呢？if 那个储存格 sales。好，sales 里面的我用 A 理论上是一个储存格来当代替，这个 A 栏那个，假如说那个 A 栏里面的那个什么呢？A 栏里面的等于空的，才去删除哦。OK，删除就写在下面哈，那、哦啊、后面加一个 then，好、哦，加一个空一格 then，才去删除。那后面记得哈、哦，删除下面再 end if，一定有 if 就 end if 了哈。哦然后呢，把 rows delete 的话哈、哦、写在哪里呢？写在这个的中间。你这边打错了哈、哦。OK，好，因为我打程式最好两只手了，因为我现在只有一只手哈、哦。OK，你看我打一只手就可以打程式了哈、哦。所以其实写 VBA 不是你手多就厉害了。哦，OK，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其实就一个逻辑判断，有没有？判断一下，啊，我们来试一下哦。哎，这个地方一样从63列啊，再来判断。那判断的话，往上追踪嘛，啊，这种写法也 OK 啦，只是说
我讲过了，程式越短越好啊，变多两行哦。我在抉择的时候，我会觉得看能不能，哎，不是这个，这个是删除空白列哦，删除。然后，哎，这个 A 63里面是不是空的？是，它就把它删掉了。然后再来的话，再来就，这个的话是里面有资料，这个是62，62有资料，能不能删？哎，不能删，它怎么样？跳过了，有没有？Next，下一个。再来的话呢，61里面是不是是删除？哎，有没有？这样可以吧？可以了，好，所以全部是就也是一样，好，都 OK 啦。我问这个是因为是。刚才，比如说插入列的空白列的时候，不小心按两次，它就会。哦，那你就可以直接拿这个来删掉啊。那你这样。等于是会变通了，对对对，像之前就有同学说，老师可是删除一插入一个不够啊，我要插入两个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你就 insert 两次不就好了？对，反正这后面就是你要自己去变通了。我只是真的是师傅领进门哦，修行在个人，剩下就是你们要自己去想啦。哦，反正你就是程式不是死的，是活的，那你就要想方法把它给变出来，那你的工作就解决了。对不对？你以后的工作绝对不是那么自私的，一定都是会有很多的变数存在。好、哦，那、啊、你就自己去。所以我、哦、特别说这个列的应用很重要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可以减少很多的麻烦。像我光要删除重复列的时候，你就判断一下嘛。如果这一个列的储存格跟它加一之后的储存，包括减一的储存格里面的资料一不一样？如果一样的话，那我就把它删掉。所以你这边可以改一下。判断是有没有，也可以改成跟那个 i 减一的那个储存格里面，如果一样的资料，那就删掉。像我常常拿这个 VBA 来删除重复列，也还蛮方便的。我想啪啪啪啪啪，全部都帮我删光光了，那我就不需要说用人工的方式去删除某些资料哈。OK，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啦。那程式真的不多，也不需要把它写得太复杂，但是前提就是你要真的了解。并且会使用它，好，OK，好，那应该没问题吧？没事。还有 X1 代码吗？X1 啊，哪一个？说如果哎，老师本来以前叫我们要 X1 代哦，你那 XL 啦，XL 啊，，XL，对对对。如果我想知道说这个最下面的列在哪一列，哎，但是我变成说，我们刚刚不是有那个插入那个什么呢？哎，插入一个空白列，对不对？那可插入空白列，如果我刚刚用向下追踪的话，Ctrl 向下就会失败。为什么？因为中间有很多空白的。那你可以用另外一个方法，什么方法？你可以从最下面追踪回来。比如说，我先 Ctrl 向下，我知道我最下面是 range 6536，我 Ctrl 向上，我就可以追踪到62。那这个语法就是 XL，之前是 down 啦，你把它改成 XL up，从6536。XL up 的 row 是哪一列？啊，我就可以抓到我最下面那一列是哪一列了。OK，这也是种变通方法了哈。哎，什么时候会用到？好像还蛮多机会用到的啊。不过也是一种变通哦，所以有的东西还是得见招拆招哈。OK，好，试一下好了。然后今天大概就把那个日期时间这个章节讲完。那下一次上课的话，就要继续再来看那个数学哈，跟统计相关函数。哦，那运用我想应该会更上一层楼，而且我觉得实用性也会相对的也会更高哦，所以回去的话呢，可以先预习一下那个我们的数学函数、数学三角哈，数学跟那个统计啦。那里面的话有像黑名单筛选，这个所谓黑名单筛选是两个范围比对一下有没有重复的部分，哦，新的跟旧的。或者是要跟不要的，那有没有办法快速查出来？诶，什么方法可以？那你用人工比对的话比不完，所以你其实用很简单的方法，下礼拜跟各位讲哈。另外的话还有什么呢？中奖几率的统计，诶，用什么方法来统计最快？哈，那另外的话本来这边抓网络资料，不过我是这边可能网络不知道能不能抓哈，能不能连呐、啊？不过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以再补充一下。好，怎么抓一些简单的网络资料？好，那今天的话，我想时间刚刚好5点钟。